世界民歌展览由中华民国白鸽协会和香港爱好鸟兽协会联合举办。这次展出的歌词有100多种，其中包括玩赏型歌、肉用型歌、飞行型歌和中国民歌等。在所有展出的歌词当中，像前年突破大陆曲目飞向自由世界的中国麦响歌，以及另外一种我国玩赏型夜飞歌雪飞、两头乌、红挂斑、红雪兰和白雪兰等，都是名贵的品种，吸引了不少爱歌的人士前往参观。